谁都不能照顾你的一生，自己路自己走。你从哪里来，你要哪里去，朝着自己的目标坚持不懈的努力才能成功。每个人都有自己的底线，做人要有品，堂堂正正做人，清清白白做事。走过了风风雨雨，坎坎坷坷，才知道人生最可靠的还是自己。人生哪能事事如意，生活哪能样样顺心，遇到麻烦迎难而上。如果看不透这一点，你只会徒添不必要的烦恼。不是所有人都满足你，包容你，从哪里跌倒就从哪里爬起来。只要肯奋斗，人生充满阳光，缺人只有今生的缘分。无论这辈子我和你会相处多久，也请好好珍惜共居的时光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